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阿尔法贝塔是这个方程式的两个根，那他问这两题答案多少？我们先看第一小题，第一小题我令这个叫 A 好了，阿尔法加一加上贝塔加一，我令它叫 A 好了，那 A 它 当然一定是大一点的，然后两边给它平方。两边平方的话，这个平方多少？这个平方，这个平方加这个平方嘛，就阿尔法加贝塔哈，啊加二，啊加交叉项二，啊乘以多少？这两个相乘，两个相乘展开的话叫阿尔法贝塔，加交叉项是两，交叉项是阿尔法加贝塔，阿尔法加贝塔，然后加一乘一是一嘛。好，那这个等于多少？阿尔法加贝塔哈，根与系数的关系，哦，两根之和等于 a 温之负 b 嘛，所以是四。两根之积等于 a 温之 c 是一耶。好，那阿尔法加贝塔是四嘛，加二，加两倍多少？阿尔法乘以贝塔是一，加多少？阿尔法加贝塔是四嘛，再加一。根号六，所以是六加二根号六。好，那这个呢？这是等于 a 嘛？哦，就是说这个等于 a 平方，因为我两边平方嘛。哦，这是 a 平方嘛？好，那所以我两边呢给它开根号，所以 a 的话就等于多少？根号六加二根号六了，负的不对了，因为 a 它是大一点的。哦，这是 a 大一点 ，a 的话这个带根号嘛，这大一点，这大一点，所以加起来是大一点，所以答案是根号六二，根号六加二根号六。好，那这是第一小题，那我们看了第二小题，第二小题怎么做哈？我这里有一个阿尔法可以抽出来，这里有个贝塔抽出来，所以是二的话就等于多少呢？等于阿尔法乘以贝塔。这抽出个阿尔法以后，就是阿尔法三次方减一嘛，减六，减六了。然后呢，这里抽出贝塔，算是贝塔三次方哈，减多少呢？减六。好，那这个等于多少呢？那这个等于多少？再把它展开来的话，就是阿尔法三次方乘以贝塔三次方交叉项。哦，六阿尔法三次方加六贝塔三次方，这六倍的阿尔法加阿尔法三次方加贝塔三次方，啊加多少？六六三十六，哦，就等于这个。好，那我现在呢，把这个把它算一下，阿尔法三次方加贝塔三次方等于多少呢？三次方哈，这个是等于阿尔法加贝塔的三次方啊。减掉多少呢？三倍的阿尔法贝塔，阿尔法加贝塔。好，为什么？因为你阿尔法加贝塔哦，三次方展开的话，就是阿尔法三次方加贝塔三次方，然后把它移过去，加上三倍的阿尔法平方贝塔，啊，再加三倍的阿尔法贝塔平方。那这个的话，我把它移过来的话，就变成三阿尔法贝塔抽出来以后，就变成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呢，这个等于多少？阿尔法加贝塔是四嘛，这四的三次方，减掉多少？三乘以一，啊乘以四啊，我把四抽出来，乘以多少？十六减三是三，所以这个是五十二。好，那这样的话，通通把它带进来，这是一嘛，一乘以多少呢？这是一嘛，一减掉六乘以五十二，加三十六，那这样等于多少？这样是三十七，三十七哈，减掉呢六二十二，三一二，那三一二减三十七哈，五七二七五负的，啊，因为三十七嘛减这个嘛，所以是负的。二七五了，
所以第二小题是负的275，第一小题是根号6加2根号6。